历史博物馆和科技馆、美术馆不同，它的灯光一般都是冷色调，并且偏暗，而展品会特别打光，这样既能保护文物，又可以突出展品，营造气氛。而且这种灯光不容易使参观的观众感到眼部疲劳，可以延长参观时间。当然，观众也不用担心偏暗的灯光会让人看不清楚，以至于妨碍参观，因为博物馆的灯光都是经过专门设计的，能最大限度地满足观众的参观需求，实现展品的观赏价值。历史博物馆和科技馆、美术馆不同。博物馆、科技、美术。延长、延伸、满意、满足。